小赵，我们现在所在的位置是西海服务区。我们今天的目的地是兴城古城和滦州古城。大家好，我是小赵的妈妈小徐。一到周末，我们又出发了。我们今天的目的地，第一个，我们先到兴城古城，然后呢，我们今晚是到达滦州古城。小赵在这儿呢。小赵在这研究地图呢，每到一个地方，小赵肯定是必打卡地图。大家好，我们现在到达兴城古城。我们早晨7点就从大连金浦新区出发，途中经过了营口、湖岛，现在呢是下午1点，我们终于到达了兴城古城。我们小赵全身装备啊，准备来古城采采风。城楼上的旗子上画着龙，看这块也有银杏树哈。兴城古城也叫宁远古城，来到这儿就想起当年袁崇焕、吴三桂。我们走一走古城，这座大明古城，我们进到古城里面了。古城里现在还是非常热闹的，我们慢慢的在古城中走。看看古城里面的建筑，脑海中还是充斥着这些历史人物。特色花生糕，不是啊。这兴城古城是东北现在保存最完整的一座古城。我们走进蓟辽都师府，我们看着这个建筑，就是好像回到了古时候。哦，是。这是古城的钟鼓楼。兴城古城也叫宁远古城，这是明代保存下来最完整的一个古城，当时是明朝抵抗清朝的一个重要的地方。宁远驿馆，这里承载着多么厚重的历史啊！辽宁省兴城创作基地作家协会带孩子了解了解人文宁远古城，然后签个名好不好？好，谢谢。啊，不客气。这是《美丽的兴城》这本书的作者。这名字好啊，又简单又大方。谢谢，哎，这有礼貌啊！袁崇焕守城啊，吴三桂最后撤离宁远，然后崇祯皇帝让他进京保卫皇上是吧？因为那个打清朝那个已经打到北京了，打到官邸了，是不是？所以说这样的话，放弃宁远。当时吴三桂把这个，你去都师蓟辽府，东街有个都师蓟辽府，就是袁崇焕和吴三桂办公指挥机关。这是宁远古城的钟鼓楼，我们左3圈右3圈绕我们转运。